今晚吃鸡，国庆节也给自己开个荤。淀粉、奥良腌料、料酒、蚝油，抓匀腌制鸡块，下锅翻炒一会儿，下大蒜、生姜、葱、花椒、八角、桂皮、小米椒，一勺黄油豆瓣酱，再来一勺生抽调味，老抽调色，加适量白开水，小火煮20分钟，加入海鲜菇、青椒、洋葱、芹菜，小火咕噜5分钟，美味的鸡肉你学会了吗？点赞收藏，国庆节为你爱的人露一手。